好了。哦嗨呀，主人你好呀，我是小弟。去哪开门？前阵子我们用手机投屏播放电影，快过年了，最近换了一个新手机，用起来流畅了不少。最近我发现，在转正上买二手手机真的好划算，同样是1000多的预算，新的只能买到入门款，但是在转正上都能买到二手苹果13了。这是我在转正上买的二手苹果13，二手苹果13只花了1800，质感和配置都摆在这儿了，拿出去也更有面子，而且他家春节还能正常发货，在转正上花了一样的钱，用上更高一档的旗舰手机，这种升级真的很值。预先补偿礼，他在后追来。